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没有营养的生活智慧王。好，那今天要跟大家讨论的事情就是，如果遇到咳嗽但是又不戴口罩的人，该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都知道，如果你没有病，就不要戴口罩。那你如果戴了口罩，就会像彩色糖衣包装却没有营养的药。那如果真的遇到有人他咳嗽但不戴口罩的时候，该怎么办？你就会跟我一样生气。生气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又不想跟他起冲突，那我们就要给他喝一碗汤药。再来，我们要制作这份汤药。那这份汤药是老祖宗们留下来的智慧。首先，我们要准备王氏坚果。王氏坚果对于祛痰、肮脏口水特别有效。积沙成塔，积少化痰。再来，我们要为这些人补脑，因为他们可能咳嗽咳到沈智慧的脑子都被咳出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要烧作文给他们。那作文有分开头、正文跟结论，我们只要烧最精华的部分，也就是正文的地方就好了。那记得在烧正文的时候，不用太在意它的角度，因为正文的正邪是没有什么用的。再来，我们要做很特别的事情，你一定很好奇吧？越是提醒自己心，越是充满好奇，全乱掉。我们要把这碗汤药用4碗水熬成300碗。你想怎么可能？但是其实我们只要随便黑白的放围棋就好了。比例 OK， 紧张的时刻来了。这个时候你该如何让他喝下这一份药呢？首先，记得眼睛不能直视他，让他谦虚的接受这份药，然后手45度的朝上，这是最礼貌的魔法角度。然后